好，欢迎来到国风剧场。最新一期《生生不息嘉年华》迎来了本季首次男女跨队合作。虽然何老师美其名曰相亲相爱接到友谊赛，但男女对比拼的火药味一点不减。特别是五朵金花已经连输二轮，被葫芦七兄弟反超，所以女队都憋了一口气。节目组似乎也偏向了女队，本期两名公认的好声音歌手都加入了女队，他们就是实力和人气兼具的张碧晨和袁娅维，女队显得信心满满。在经过一轮装满的双向选择后，七组男女搭档尘埃落定，都是强强联手，很有看点。每组歌手既是合作者又是竞争者，既要为舞台荣誉而战，又要尽可能的为本队获得更多的点赞数。节目组虽然没有公布每一组歌手的具体票数，但却在荣誉墙上实时排出了前三名的舞台。不过前三名排序不分先后，让最佳金曲的悬念留到了下一期，节目组挺会玩的。所以前三组歌手按照出场顺序都先后上榜，包括古巨基和张碧晨合唱的挚友，陈楚生和王心凌合唱的大眠，胡彦斌和袁娅维合唱的偷心。值得一提的是，才在不久前的 P 歌三互相斗法的陈楚生和胡彦斌，在这轮竞演中又展开了明争暗斗，因为两人在选择搭档时都不约而同地向甜心公主王心凌抛出了橄榄枝。胡彦斌先找了王心凌谈合作，两人击掌为誓，胡彦斌还为两人的组合起了好听的名字冰淇淋。但王心凌经过一番焦灼的内心斗争后，最终选择了与陈楚生合作。胡彦斌被王心凌拒绝后，马上和向他发出邀约的袁娅维达成了合作，两人组成了复仇者联盟。袁娅维扬言要让王心凌后悔，节目的火药味要溢出屏幕了。对于王心凌和陈楚生的合作，很多网友是乐观其成的，他们也是网友票选的最想看到的男女组合搭档之一。他们依然是浪姐冠军，依然是 P 哥冠军，也确实很配。陈楚生一直想唱王心凌的情歌《大眠》，因为他很喜欢其中的歌词，表达了恋爱脑为爱情的义无反顾。陈楚生应该是经历过才深有感触。不过从竞技的角度看，《大眠》是明显吃亏的，因为这首歌旋律比较平，缺乏气势，而且两个人的音色不是很搭，感觉不是很协调，有一种各唱各的感觉。特别是第一遍唱的时候，陈楚生的声音很低，但《大眠》不是一首走心的苦情歌，不能很好地发挥陈楚生的嗓音特色。紧随《大眠》登场的就是复仇者联盟，他们联袂带来了张学友的偷心，这首因为热播剧《繁花》翻红的歌，胡彦斌卯足了劲，精心地做了改编。特别是高潮部分，他和袁娅维几乎脸贴脸对唱，视听效果相当震撼，从这点来说就超过了《大眠》。之后的舞台一个比一个精彩，第四个出场的是汪苏泷和黄绮珊合作的《一生守候》，将大眠挤出了前三名的排行榜，也就是说大眠是前三个舞台中票数最低的。第五个出场的是孙楠和郁可唯合作的《河流》，这是一首小众的歌曲，但两人唱得太好了，特别是郁可唯跟孙楠飙歌竟然不落下风，两人的合作天衣无缝，震撼全场，又将《一生守候》挤出了排行榜。第六个出场的是周深和谭维维合作的原创《舞台听》，这是一首为听障人士创作的新歌，只有十天的准备时间，但两位歌手迎难而上，全力以赴，出色地完成了这个感人肺腑的作品，唱哭了很多人。节目组还瞒住两位歌手，将故事原型的一家三口请到了现场。小米还说这是全家第一次听音乐，音乐真好听，他要请大家吃鸡蛋仔。这一幕让很多人破防，谭维维更是热泪盈眶，周深也深感荣幸，深刻体会到了做一名歌手的意义。听无论是创作背景还是歌曲表达，都让人很感动。生生不息嘉年华就需要多一点这样的作品。他也毫无意外地登上了排行榜，将偷心挤出了榜单，周深也有很大的机会凭此首获最佳金曲奖。最后一个舞台是韩红和宋亚轩合作的《忏悔书》，这是一首融合了流行、说唱和音乐剧的作品，是韩红的原创歌曲。宋亚轩能选择与韩红合作，勇气可嘉，完成度也不错。不过这首歌没能闯入前三甲，但从舞台效果和现场反应来看，这首歌的成绩不会很差。所以综合七轮的成绩来看，陈楚生和王心凌合作的《大眠》几乎肯定是垫底了。从全部的舞台表现来看，《大眠》的确不够亮眼，难怪二大冠军合作也未能引起现场观众的太多共鸣。对比此前陈楚生和谭维维大获好评的胡广生，《大眠》的感染力逊色不少。
总的来说，本期舞台的整体质量是近年以来最高的，男女组合强强联手，有一种神仙打架的势感。前三榜单的风云变幻就很好地说明了这一点。最终女队的点赞数超过了男队，两位飞行嘉宾功不可没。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喜欢的点赞留言加关注，我们下期再见。